大家好，我们今天来给蜜蜂加点好处啊。虽然这个天气很热，但是我比较少过来这一边，然后有几群蜂呢已经造皮已经造满了。这一群蜂的皮应该已经造得没地方产卵了。皮啊，大家看啊，这一群的蜂量比较多啊，然后我们给它放一点，加一块草鼠进去，不然的话它们没皮照啊。哇，这些蜂比较少来开箱啊，一打开箱非常的骚乱啊。我们给它加一张进去，然后顺便给它们喂一点这个花粉浆啊，让它们有这个可以大量的育子。挤满，因为我比较少过来，我直接给它挤满。好，覆盖上，这盖子上面都是蜂了啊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去另外的蜂群了。大家看啊，这个新蜂在试飞，然后有一只黄蜂在这里抓蜜蜂啊。我先准备一个拖鞋先，你看它现在闻到这个蜡香，它往这边来了啊。在哪里啊？哦，在这里啊，被我打死在这里了。我们给这一群蜂啊也加一张草鼠啊，这一群蜂的蜂量也是蛮多的，它照不照我们不管它，反正就给它加进去先，然后花粉浆啊。我检查一下蜂群，老忘记皮皮看一下了，因为这一只王是老王来的，其他的都是新王，我就不怕。这一只是老王，老王的话我看一下，我看一下老王有没有照王台就行了啊，没有照王台啊，这个蜂量还是可以的。这老王好像已经有点停产了啊，皮上已经没有幼虫了。这个老王已经开始停产了，我们给他喂，这种蜂群的话一定要喂，不喂的话很快就完全停产了，皮上已经没有新产的卵了，也没有幼虫了，而且还皮上一点花粉都没有。我们给这一只新王啊也加一个皮，这个也是一只新王来的，这一只是双色王，又名广东季蜂王，非常耐热的啊。这种蜂王在盛夏的时候也不会停产的。哇，它这个皮罩的里三层外三层的，给大家看一下，罩的里三层外三层的，哇，非常多的卵，就是没什么花粉。你看这边的封盖了啊，皮上飞没有花粉，很少。好，放回去，加一张新皮。哇，这个加皮还不好加哦。哎，算了，不管它了，它爱连着就连着吧。来，小弟花粉浆。好，我们也给它喂点花粉浆啊。这种蜂群吃粉的速度是贼快的。我比较少过来，所以我一次性给它挤满。让他们慢慢吃。
好，又挤完一包了啊！天气太热了，你看满头大汗。好，走。给那三群啊，就是新王加了一张匹，因为他那个蜜蜂已经太多了，我加个匹在里面，他们爱到不到拉倒，我从来不会管他们到不到的。我就把它们放在里面，然后挤点花粉浆，等半个月之后我再来看。这个季节啊，很多人的老王啊已经停产了，新王呢它是不会那么容易就停产的。这种时候天气比较闷热，外面缺乏粉源跟蜜源的情况下，一般老王它会比较容易停产，而新王呢就不会。每年在五月份或者六月份的时候啊，大家可以把王换成新王，那样子到了七八月份啊，六七月份那个蜂王它就不会停产。天气热是一回事啊，主要还是这个粉源跟蜜源比较缺。如果你们的蜜蜂已经出现了停产，那么你们可以在每天下午七点钟，就是天快黑还没有黑的时候啊，喂一点点那个1:1的白糖水，刺激这个蜂王开产。同时你们要检查一下，看一下这个匹上有没有缺粉或者缺蜜。一般情况下蜜是不会缺的啊，匹上它都会存有蜜。但是呢，那一个是蜜蜂的存款，也就是它的存粮，它是可以带走的。如果匹上啊有很多的蜜，然后它也停产了，那么你们还是喂糖水刺激它开产。蜂王正常开产了之后啊，大家就可以喂这个花粉浆。你们可以检查一下，有一些人他的蜂群啊，那个匹上面已经一点粉都没有的，然后非常多的蜜，然后那个蜂王不产卵了。这种情况下你们先喂一点蜜水刺激它开产，开产了之后你们就可以喂花粉浆了。有喂花粉浆的情况下它是不会再停产的啊。每一个地区的那个粉蜜源植物都不太一样啊，有的人他可能现在非常多的粉，然后他就会说，哎呀现在还需要喂吗？有一些地方呢，它可能现在一点粉都没有了，那个匹上面空空如也。我们平时查蜂的时候，也就是查一下这些东西，你提匹起来看一下，哎，蜂王有没有点蛋，有没有蜂盖子，有没有烂子，有没有幼虫。如果蜂王没有点蛋，没有蜂盖子，也没有什么幼虫，那么你们就看一下匹上是否缺粉啊，是否缺蜜。如果有缺的情况下，那么我们就喂一点。有一些人呢，他放在阳台或者是放在比较热的地方啊，我们要用东西把它盖着，不要让太阳直射这个蜂箱。温度过高也会导致这个蜂王停产的，因为温度过高它卵的孵化率比较低。如果当你潮温高到一定的程度，工蜂已经无法控制这个潮温了啊，那么这群蜂它有可能就会飞逃。野外的蜜蜂跟我们家养的蜜蜂就不一样了啊，野外的蜜蜂住址是它自己选的，它肯定会选一些比较冬暖夏凉的地方。我们人工养殖有的时候是场景没办法，比如说你只能放在阳台上，或者是你只能放在院子里面，然后你又没有办法给它遮阴，对吧？或者是你放在树底下，但是呢它还是没有那些在岩洞或者在石洞里的蜜蜂啊，它们的居住环境那么的舒服。因为在岩洞或者是在石缝或者是在那些泥洞里面啊，它比较凉快，而且也没有人去取它的蜜啊，它的蜜一直都存下来的啊，非常的多，包括粉也好蜜也好，它非常的多。就有点像我们人一样啊，单位给你分房子，给你分到六楼，给你分到郊区，你没办法，你没得选择，你要不要呢？你肯定要。但是如果你自己花钱去买，那你在你有钱的情况下，你会不会去买在郊区呢？你肯定会选一个地段比较好的地方，对吧？这就是一样的道理啊。蜂王停产，那么你就喂，连续喂它个3到5天的糖水，刺激它开产，开产了之后再喂花粉浆，让这个工蜂采食这个花粉浆下去哺育幼虫。在没有幼虫的情况下，工蜂吃花粉浆的速度是非常非常的慢的啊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喜欢我的视频点个赞，关注一下，转发一下，谢谢。